第二个呢，就是痰浊用肺的第7条，克而上气，时时吐浊，但坐不得眠，赵家丸主之。那么这条原文它也是痰，所不同的是什么呢？是痰浊。痰不单指多，而且呢比较呢这个粘滞，量多而粘滞。这个病人时时吐浊，就经常要吐出这个比较粘稠的痰，但是它又容易出来，而且量很多啊，时时吐浊，但坐不得眠，说明它是一个痰浊壅盛了啊。病机上来说是痰浊壅肺的客串症，他没有外感，他就经常不能够平卧很多痰啊，而且经常能吐出来，吐出来的痰都是白色的，而且比较粘的啊，这个就是浊痰了。那么对于这个浊痰，它痰浊壅肺，引起呢肺气就闭塞，于是呢就产生了肺气上逆，而引起这个咳嗽上气，时时吐浊。但坐不得眠，就是只能够坐着休息，坐着睡觉，或者是半卧位的时候才能睡觉，不得眠，不能平卧啊。这个也是浊痰壅肺引起的，因为它一平卧的时候呢，那个痰呢，它就要上升，它太多了啊！一平卧痰呢就要上升，就阻塞这个气道，于是病人马上就要坐起来啊。这种情况呢，啊，不单只是哮喘的常见病，甚至呢，做心功能不全的人也可以引起的。所以凡是病人讲气喘平时没有什么，每到晚上半夜睡觉的时候突然之间喘要坐起来的，你们考虑就是2个，一个就是很可能是病人有哮喘，第二呢，很可能是左心功能不全心功能不全引起小循环的溢血溢血以后呢，就有很多痰出来了，所以说半夜呢就会这个不能平卧，要坐起来气喘。那么像这样呢痰确实很多，而且呢脉象又比较滑有力的，脉象滑而有力的，或者是弦滑有力的脉的话呢，说明它正气还没有很虚弱不会很虚，还是着重呢痰浊壅塞引起的。所以治法呢应该是利窍涤痰先涌导滞。这条方赵甲丸完全是针对痰浊来治疗的，因为赵甲呢它有明显的这个祛痰作用。赵甲咸寒，辛咸，利窍涤痰，但是赵甲是有毒的所以我们用这条方用量需要注意，一次只能够用 0.5 到 1.5 0.5 到 1.5 克，用这个量
而且呢要经过这个皂荚，要经过酥油来制，就是用酥油来炸，炸到这个皂荚呢变香了然后呢用东西一捶它，它就会碎了。那么这个时候才算缩汁皂荚，而且它是用蜜糖来去制成药丸的因为蜜糖可以缓解皂荚的皴裂。皂荚呢它有毒，而且呢它可以刺激胃黏膜，引起胃痛或者是恶心呕吐所以要用蜜糖。其次呢是大枣，你看他用2个药，一个蜜糖，一个大枣，来保护脾胃使它不会伤脾胃。所以这个皂荚丸呢是皂荚、蜜糖和大枣3味药组成的能够有明显的这个燥痰的作用。那么临床上呢，这个皂荚呢可以用来治疗很多病的，比如说中风口禁不开，老是咬着牙昏迷不醒这个时候呢可以用这个皂荚丸。还有呢这个喉痹，喉痹是什么呢？就是咽喉部有的人吃完东西辛辣的东西吃的多了，咽喉部呢突然之间水肿就是咽喉后壁这里突然之间水肿，然后水肿呢就胀起来，胀到呢你吞咽都困难了所以这个时候农村的那个有经验的人呢，他叫你张开口，他因为他吞不下东西吃来吃去对，突然间吞不下东西了，很可能就是咽喉部这里呢有这个血泡了有经验的人叫他张开口，一看那个咽后壁呢就是有血泡，很大个的这个时候呢洗净自己的手指呢，我们以前的农村呢，他是用那个咸菜叶，菜叶包着这个手指就比较清洁嘛，是吧？掐进去，刺破它那个血肿，那么这个血出来了，它就不会堵塞那个喉咙了。那么这个叫做喉痹。其实呢，用皂荚如果不行的话，你就用皂荚丸把它塞进去，或者是吹进去，将这个皂荚0.5克，把它研成粉末以后呢，这个吹到这个喉咙里面去，那么它也可以引起它出血。那么血出来了，它就不会封喉了另外呢，就是肺痈痰涌盛，痰浊很多引起他气喘不得平卧的肺痈这个痨脓期可以用。有的人用来减肥高脂血症都可以用。但是临床上呢，我们都是用来治疗哮喘痰涌气背的一个应急的方法，就是要除痰，清除喉咙里面的痰，让它呼吸尽快恢复但是呢，体质虚弱的人注意用这条方，确实他痰很多，用什么祛痰药都不行需要用到皂荚丸的时候，可是他的脉又很虚弱，那么形体呢，讲话的声音又很短气乏力，就说明他气虚或者是阳虚的。这个时候你可以用党参、黄芪来煮水呢，送这个皂荚丸扶正祛邪的方法。这个就是我们临床上用这条方的时候
要灵活变通，根据病人的体质情况可以加一些补气温阳的药。这个一个注家，你看一个注家，他说自幼呢，他就有犯痰饮、咳嗽、吐痰的，有时候呢胸痛到呢连血下都痛，他自己呢就用了皂荚丸4枚，用酥油汁，然后把它研成粉末，放在碗里面，用那个赤砂糖就是黄色的，不是白糖跟白糖差不多的赤糖来冲来服，连服4次，就是一天吃1次了一天就吃1次，连服4次是4天，然后呢就出现下痢，一天3、4次大便他观察到自己所下的有时是在粪里面就有粪又有痰，有时候完全是痰液，但是呢吃了这个以后痰一去了，咳喘好了，胸痛也没了，这时候很可能会出现体质虚弱了这个时候呢就要注意了，刚才我讲的必须要用到人参、黄芪这些来补气，或者是五味子来补气了，修炼了。所以他的这个中医治疗哮喘呢，其实是很多方法的。他说甘水就可以治疗胸膈的积水，葶苈子呢可以泻肺除胀，治疗咳嗽、气喘、痰多胸膈。再加上皂荚呢，它就能够消焦痰，就是焦黏的。葶苈子呢，它泻的呢是比较清晰的。竹痰也可以，不是不可以，也可以，竹痰也可以。但是皂荚呢，它是主要是消这个焦黏的痰，所以这三味药是治疗水肿、胸膈积水、咳嗽气喘这个很好的急救的法急救的法。但是现在我看呢，没有多少人能用不会用了。像这个甘水现在我观察到很少人用，我们曾经用过几次来治疗这个慢性肾功能衰竭的一直都是没有小便。我们用输尿用到多少呢？一天用到100个毫克，有一次是用到800个毫克，输尿都沥不出来的。后来我们就用甘水甘水末，我亲自到药房里面跟他要到最比较新鲜的甘水，研成粉末，做成胶囊，一个胶囊就放0.5克，一个胶囊。体质虚弱的一次只能够吃0.5克，体质比较壮实的可以吃到1克。早上空腹的时候吃了以后，病人大便也多，小便也明显增多所以这些呢都是我们中医治疗急重病的一个特色。可是现在好像没人用了，我看到没有多少人敢用。这个呢就是治疗浊痰的。第三个呢
是引热破肺的13条。克而上气就是外邪内引的哈，也是引热破肺的。这个克而上气，此为肺脏，其人喘，目如驼杖，脉浮大者，叶皮加半下堂主之。那么这条原文呢，它是讲引热益肺，热重引轻的肺脏。肺脏的成因刚才讲了啊，肺脏克而上气。那么从原文来看呢，这个病人是外有风热，内有水饮，引热枯竭，肺气胀满引起的肺胀。症状上，克而上气就是咳嗽气喘，是水饮夹热上逆引起的啊。目如驼杖，克而上气，目如驼杖。也就是说，这个病人呢，除了咳嗽气喘吐痰以外啊，痰当然是有了。同学们想一想，这个病人这个目如驼杖啊，而且呢脉浮大有力，浮大，大是邪气盛的表现，浮说明他隐邪在上焦或者是有表证，是吧？啊，所以脉浮大而且是有力的，说明它是一个实症了，是吧？刚才那个就是脉大而无力的是虚症哦，是吧？这个是大而浮大有力的啊，所以你们想一想，这个病人咳嗽吐痰，这个痰应该是这个难咳出来呢，还是很容易咳出的？应该是比较困难的啊。为什么呢？因为病人一方面由于表有风，里有热，那么而且有痰饮，那么这个引热在肺，困郁在肺，如果他很容易咳出来，就不至于咳到这个病人呢眼睛都好像要吐出来一样，眼睛充血啊，好像要吐出来一样，胀。那么他现在出现这个目如驼杖，就是眼睛呢啊，一方面充血，一方面很胀，好像要吐，病人感觉到好像眼睛都要吐出来一样。那么是什么原因呢？啊，就是因为一个是热，一个是因为热，因为有热，热盛了，就引起痰浊怎么样呢？难落，难出，痰多而难出。那么病人又要咳出来，咳出来他才感到舒服啊，是吧？所以他就要用力了，用力猛咳，猛咳，咳到眼睛呢都好像要吐出来一样了啊。所以从这个症状我们就可以知道，它是一个引热内结，而且热邪很盛的一个咳嗽上气病啊。所以他再加上病人的脉浮大，大是病邪呀，热邪很盛的表现啊。所以呢，这个病人他是一个引热内结，热重而引轻的，热重于引的这样的病人。所以治疗呢啊，需要清肺、宣肺、邪热、降气、平喘。
所以呢，张仲景就创立了一个叶皮家半夏汤。叶皮家半夏汤这条方里面，它有麻黄、石膏、生姜、半夏、甘草、大枣。它用麻黄来干什么呢？一方面可以解表，是吧？解表。第二，可以平喘止咳。麻黄跟石膏同用，石膏用到半斤，量还是比较大的啊。所以麻黄跟石膏同用有什么作用呢？有发散风热的作用。为什么有发散风热的作用？麻黄发散大家都知道了，是吧？石膏清理热除烦，它还有一个什么作用啊？解肌的作用。麻黄有发表，那么石膏它也有解肌的作用。所以这两个要同用的话呢，可以，因为石膏是辛凉的啊，所以这两个要同用的，它可以呢起到辛凉发散风热的作用啊，发散风热，宣肺降气平喘，还可以呢清热除烦。肯定这个病人是很烦躁的啊，晚上肯定睡不着的。为什么？因为痰很多，又咳不出来啊，所以呢，这个热痰在里，就会出现烦躁不安的症状。所以这个时候重用麻黄石膏来宣散风热、兼清理热。生姜、大枣呢，这两个药，因为痰又多啊，所以它又化饮、化里饮、降逆气；半夏降逆除痰，是吧？生姜呢，可以化饮啊，可以化饮，它也可以降逆止呕的啊，好像刚才那个小孩子那个病例一样，是吧？它有时候还可以引起呕吐的，痰多的啊，所以它是用这两个药来化饮降逆。大枣啊和这个甘草呢是调和助药安中的，所以叫做叶皮加半夏汤，也就是叶皮汤。叶皮汤里面有什么药呢？麻黄、石膏、甘草，是吧？加了一个半夏，这生姜、大枣就有了啊，这叶皮汤里面都有的了，加了一个半夏除痰，说明它是热重饮轻。那么用药的时候，开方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呢？石膏跟半夏的比例啊，一个石膏跟麻黄的比例还要注重石膏跟半夏的比例。如果你石膏用15克，这个半夏也用15克，能起到清热作用吗？不能。石膏这个时候起码30到50克，我们临床上用多是用30到50，真正烦躁不安的话，用到50克不怕的啊，它有清热除烦的作用，所以这个是热重饮轻的。第二个就是14条，肺脏咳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者，心下有水，小青龙加石膏汤主之。又是肺脏
那么这条原文就根据它的用方来看，说明呢，它是一个这个病人的肺脏呢，它是外寒内隐，隐邪呢化热了，所以是隐是属于一种呢隐邪比较重，热邪比较轻的一个肺脏症。那么临床上我们辨证肺脏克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心下有水。肺脏克而上气这几个字呢，它就代表了病人有什么症状呢？一个是有表症，表寒症；一个呢是痰。肺脏克而上气，所以有表寒症包括什么症状？恶寒、无汗，是吧？或者是乏热，这些是表寒症的症状克而上气，它的咳嗽气喘，这个痰应该怎么样呢？痰多而白，痰多而白痰多而白。那么还有呢，这个出现烦躁，凡是病人咳嗽气喘的病人出现烦躁不安的，睡觉不好或者是心里面很烦躁的，都是隐郁化热的现象这个心下有水气呢，就说明是胸膈部膈间，就是横膈的上下都有痰饮水湿停留，有这个症状，痰多色白，又有恶寒无汗、乏热这些症状，加上这个烦躁那么说明他表寒里隐化热如果他咳痰不出，烦躁明显的，那就是热重了，起码是隐热两重了，是吧？隐邪和热邪两个都很深。现在呢，如果这个病人是胸部胀满痰多很多痰白色的，但是有轻微的烦躁，那说明它是隐重还是热重呢？隐重了隐重热轻了，所以他就讲到脉浮者，浮就说明它有表症，这个浮脉说明它有外感表症，有恶寒无汗这些症状表症的现象，说明它是感受外风寒引起的所以这个时候呢，治疗的原则就要病机是外寒内隐化热，是吧？隐重热轻，那么治疗需要辛温解表，是吧？解表化饮，降逆平喘和
清热，兼清热除烦，兼清热除烦。那么这个解表药一定要注意是用辛温解表不能用辛凉解表的。那么它的辨证的要点也就是在于它表寒症、恶寒无汗的症状比较明显，所以用小青龙加石膏汤。小青龙汤大家都学过了，麻黄、桂枝、干姜、半夏、细辛、五味子、芍药、甘草，这是小青龙汤，是吧？那么这里面用麻黄、桂枝同用，目的在于先辛散解表，还有宣肺平喘，辛温解表辛温解表散寒，宣肺平喘，再加上它痰很多，就用干姜、半夏、细辛来温肺化饮降逆然后用五味子呢来收敛肺气，因为病人咳嗽气喘如果很严重的话呢，这个容易引起肺气耗散所以用五味子收敛肺气，而且五味子还有第二个作用，不单只可以收敛肺气，还有第二个作用是什么呢？除痰除痰，它还可以补肾纳气，是吧？补肾纳气，所以一定要用一点五味子收敛耗散之气。芍药主要呢这个配桂枝来调和原味的，而且芍药呢它是这个酸收的，是吧？酸收的。那西医的角度来说，这种中医的这个酸收的作用呢，它可以对支气管平滑肌呢有一些这个缓解的作用，缓解支气管平滑肌的痉挛，有这个作用的所以张仲景用这个芍药，他是从经验出发，用来以后和没有用是不一样所以他配了一点芍药、甘草调和助药。因为这个病人呢出现有烦躁不安的现象，睡眠不好，或者是感到心里面很烦，所以他就加了一个石膏，才2两刚才那个叶皮加半夏汤的石膏呢是半斤的，我这里用2两，就兼清热除烦所以这个主次要分清楚，这个石膏的用量不宜过大。现在临床上呢一般用到20克左右就可以了，20，必要时才用到30。像叶皮加半夏汤是可以用到50的石膏的。那么这个就是叶皮加半夏汤证。那么通过这里呢，我们就可以看出叶皮加半夏汤跟色根麻黄汤跟小青龙汤，同学们回去以后注意这3条方的病机、症状和用方的这个鉴别，3条方证的鉴别。下面讲第8、第9条。第8条是克而脉浮者，后铺麻黄汤主之；脉沉者，泽气汤主之。这2条原文从脉象来分别指出痰饮它的期是病位和治法。
根据痰饮的病位来分别治疗。原文指出，咳而脉浮者，就是咳嗽、气喘、痰多、难落、胸满、烦躁的病人，就是饮邪。如果是这个症状来看，饮邪怎么样？是寒饮还是饮热？饮邪化热，是吧？饮邪化热。如果这个人他是脉浮的，那说明什么问题呢？说明饮邪上逆，饮邪上逆，或者说明他这个病人呢有一些表症。总之，他饮邪是有向上的趋势，向上向外的趋势啊。所以脉浮者就用后铺麻黄汤。脉沉者，沉是主理的啊。那么咳嗽、气喘、痰多的病人啊，出现脉沉的话，说明水饮呢就内流了啊。当饮邪上逆不以肺的时候，出现咳嗽、气喘；当饮邪停留在内液以外的时候呢，可以出现全身浮肿。全身浮肿又咳嗽气喘，脉又沉的，说明饮邪在里在下，是不是啊？在里在下，所以这个时候呢就不能够用这个麻黄了啊。这个脉沉就用泽气汤，脉浮呢他就用后铺麻黄汤。后铺麻黄汤，他用麻黄后铺，你看又用石膏，麻黄跟后铺同用，宣肺平喘，下气降逆，是吧？除痰泻满。因为他烦躁和这个咳痰难出，所以麻黄跟石膏同用，要它来呢清理了兼乏液水气啊。干姜细辛半夏来温化寒饮，杏仁宣肺降逆平喘，五味子收敛肺气。而这里呢用小麦是养心安神的，目的也就是健脾补中兼养心安神。通过健脾，通过温化寒饮兼清热，那么这个饮邪上逆的情况呢就会得到改善。所以这条方呢跟这个叶皮加半夏汤呢有一些类似，但是呢它就加了一个后铺杏仁和小麦，那么它就偏重于呢痰饮比较多的痰饮比较多的。那么叶皮加半夏汤呢是痰饮相对比较少的，重症就用后铺麻黄汤，轻症用叶皮汤那么至于这个浙气汤呢，因为浙气呢我们在浙气它是一个泻水饮的泻水饮泻水气的，吃了以后呢它相当于有甘水的作用，它可以止咳平喘，又可以泻下水气，就是包括大小便通利，有通利大小便的作用，所以它有一些类似甘水的作用。那么因为这个方呢在药店里面很难捡其实呢这个这期还是比较好用的。凡是有水肿兼有咳嗽气喘，就是这个肺心病肺炎性心脏病这个又有水肿又咳嗽气喘痰又多这种情况呢
我们可以考虑用泽甴汤加减。这个就是水肿病兼有咳嗽气喘的症状治疗。那么这几条方就不讲了啊，还有最后一个占用大家一点时间。第10条，火逆上气，咽喉不利，止逆下气，麦门冬汤主之。那么这条原文它是讲咳嗽是因为阴虚火旺阴虚火旺，而且虚火上炎引起的咳嗽气喘。那么病人的症状呢，有什么症状呢？火逆上气就是指呢阴虚火旺，虚火上逆火逆上气它是指病机的，这句话是指病机的。最重要的呢是咽喉不利，咽喉不利就是咽喉里面它有咳嗽，有气喘也有痰，但是他感到咽喉里面老是干的，咽干，而且痰呢虽然多，但是呢很难出来的，痰多难落，而且有点黄咽干。这个症状呢是说明这个病人现在呢肺呢阴虚火旺阴虚火旺，兼有痰浊兼有痰浊，所以这个病人呢是会出现咳嗽或者是气喘，但是咽喉干的，痰呢是难落的，喉咙有痰难落，这些症状叫做咽喉不利。所以这个咽喉不利它包括了几个症状在里面，咽喉干燥有痰难落，咳不出来，这个症状。那么临床上也不能单纯的见到这个咽喉有干燥感就一定是阴虚的。那么我们临床上要用这个麦门冬汤的时候，一定要有阴虚的根据。第一，痰少难落，有痰难落，还有咽干。第二呢，色质怎么样呢？是红少苔，至少是有波苔的。或者是花波苔的，这个是阴虚的表现。脉是细硕无力的这个是阴虚的根据。所以对这种情况呢，我们治疗一定要清养肺胃，清养肺胃，止逆下气用麦门冬汤这条方以麦冬为主，来用麦冬的养阴清热的性来滋养肺胃，养阴清火清热。然后用参，这个参就大家要注意，至于用什么参，我们临床上要根据病人的情况，如果他有明显的短气乏力，上楼梯走快一点路他都感到气喘的，那你用什么参至少用党参或者是太子参或者是西洋参是吧，都可以。如果他这个短气的现象不明显，就是咽干是他的花薄明显的那么我们用这个参，用什么参呢？可以用沙参，也可以用太子参所以这个呢它是补肺气的，或者沙参跟太子参同用来补肺气养阴。甘草、粳米、大枣呢是
健脾补中的，一气健脾生津液啊，半夏是降浊痰的，降逆气的，因为它痰也多，但是难咳出来，所以又有阴虚的症状，又有痰多，又有热象的，我们就选麦门冬汤啊。所以上一次讲这个肺痿的时候，虚热肺痿，口中凡有柱妥涎沫，用麦门冬汤一样效果很好。所以通过这样，我这个原文呢就讲完了。那么咳嗽上气可以分为寒热虚实，虚寒症、虚症寒症和虚症热症，也就是麦门冬汤症两个，一个寒热之分啊。然后呢，就注意咳嗽上气痰跟表证的情况，痰是清晰的还是这个粘稠的，来说明它有没有化热，是吧？第二呢，就是这个咳嗽的时候啊，痰浊涌沸，它有没有这个烦躁？有烦躁的，也说明它有化热啊。第三就是注意有没有表证啊，表证存在一定要解表啊，分别使用小青龙加石膏汤、厚朴麻黄汤这一类啊。其实呢，叶皮汤、厚朴麻黄汤都可以有解表作用的，不过呢，解表力不够，解表的药不够，临床上可以根据情况来进行加减。